而在宣誓结束之后，台中县议会随即展开了正副议长的选举作业。经过了记名投票，结果出炉，国民党台中县党部主委，同时也是县议员的吴秀华拿下了23票，顺利当选议长。副议长则是由原住民议员林崇汉拿到22票的支持。吴志成投吴秀华一票。25号在第19届县议员宣誓就职后，随即进行正副议长的记名投票，由吴秀华以23票的高票当选第19届台东县议会议长。亲的支持，还有我们议员同仁的支持，那这个责任非常的重大，任重而道远。秀华会努力让我们未来4年的议事和县政共同一起来努力。那我们会监督，严格的监督县政，但是一定要确保府会的和谐，让未来4年台东人可以更加的幸福。第18届副议长陈宏宗原本有意更上层楼，但吴秀华的实力更加坚强，在就职前就传出放弃角逐议长宝座的传闻，加上这次改成记名投票，吴秀华获得23位议员的支持，而陈宏宗仍获得5票，黄志伟及陈振宗各1票。所有议员的支持呢，本人也将配合我们议长的这个在议会的运作，致力于议事堂里面所有议员的和谐，并且促进府会关系的和谐。我们也将帮助即将今天就职的饶庆麟饶县长，府会关系能够良好。副议长则没有意外的由原住民县议员林崇汉拿下22票当选，其余陈志峰获6票，黄志伟及陈振宗各1票。记者潘俊伟台东市报道。